28岁的江佩佳，成大创意产业设计研究所毕业，就学时因为课业关系接触绣花鞋，进而爱上这个传统文化。为了让传统的绣花鞋有全新的样貌，5年前成立了品牌，赋予了传统绣花鞋新的生命。因为我是台中人，然后我来到台南念书嘛，然后那时候大学的时候就在台南乱逛的时候，就有认识这间绣花鞋店，然后也觉得绣花鞋是一件很特别的东西，因为对那时候的我来说，它是一个很古老的东西，可是又觉得还蛮有趣的，然后当时候也就买了蛮多双在穿这样子。然后后来研究所的时候，因为一堂课，然后我们就想要帮台南老店做服务创新的规划。那时候我们这一组就决定要帮绣花鞋老店做规划。那在学习的过程啊，跟调查规划的过程，也发现说，其实绣花鞋还蛮有文化意义的。然后它上面的图案啊，跟一些造型，其实都有当时候的一些祝福寓意，像龙凤啊，或是梅花等等的图腾，都有它特别的意涵。那这件事情其实还蛮感动我的。然后，所以我那时候就在想说，是不是可以有什么方式让这样的感动可以让更多年轻人知道？那时候我就想说，那我想要透过设计让传统绣花鞋有一个全新的样貌。那时候我其实就是蛮直接去找那间老店的老板，想要跟他学做鞋子。然后那时候老板就是应该说他觉得说这个行业蛮没落的，然后其实穿绣花鞋的人其实是有，但是年纪可能都比较大，然后他觉得这是一个就是在没落的产业，然后他就其实还蛮反对我的，但是我就是一直还蛮鲁的，就是一直请他拜托他教我这样。那后来他就是蛮鼓励我去先学刺绣，他觉得因为我没有刺绣过，所以他就推荐我去找林玉泉师傅去学刺绣。那时候就开始学习手绣的部分。为了学习传统刺绣精华，江佩佳与当初创业的伙伴，向光彩绣庄人称府城绣材的老师傅林玉泉拜师学艺，从头开始学起。那其实在编学的时候，我还是在思考说，那怎样可以有比较创新的绣花鞋可以让大家知道，应该说透过一个比较创新的绣花鞋让大家去意识到其实还有传统绣花鞋这件事情，而且传统绣花鞋的本身的文化意涵其实是蛮动人的，因为在以前就是绣花鞋是被当作一种祝福，然后传递出去的，譬如说像成年礼啊、做16等等的，里面都有就是把绣花鞋当作其中一份礼物。然后像女生要结婚的时候也会有一双婚鞋，那婚鞋上面的图案都是充满祝福的。那我觉得这件事情我就还蛮想继续延续的。那其实我那时候也一直在想说，其实台湾就鞋子这个产业来说，比较少有那种很特色鲜明的品牌，可能是La New 这些是很功能导向的台湾的鞋子品牌，就是都非常好穿，可是可能在造型上面，如果跟国外比起来，可能就没有那么有特色。然后我那时候觉得说，那绣花鞋其实是鞋子上面有刺绣，那这样的产品其实是非常有辨别度的。所以我那时候就觉得说，那是不是可以透过传递祝福，然后把台湾也传递出去？所以我那时候就想说，或许可以试看看。然后那时候就跟我研究所的同学开始想说，那我们就来设计我们比较现代的绣花鞋。所以我们也没有想太多，然后就在边学刺绣的当中，我们就边开始设计鞋子。然后那时候就开始慢慢的找工厂，慢慢找师傅，开始帮我们制作。2013年，江佩佳与另外2位创业伙伴成立了绣女鞋品牌，开始小量生产符合时下穿搭的绣花鞋，希望透过优雅精致的绣花鞋，摆脱一般大众对绣花鞋是古老过时的既定印象。谈起创业初期曾有过劝退的声浪，他笑说他从未兴起打退堂鼓的念头，也毫不犹豫自己的决定，而这股冲劲
或许是因为他身上也留着鞋二代的 DNA。应该说我觉得我后来有反过来思考过这个问题，是我觉得有可能跟我家族有一点关系，就是因为我后来我有去思考，因为我家族本身就是在做鞋子的，但是是做鞋底跟鞋垫，可是鞋底跟鞋垫其实是一双好穿的鞋子一个蛮关键的一个部分。然后我那时候都一直会觉得说，我们的台湾鞋子真的都还蛮好穿的，但是好像就外形来说，就有时候会比较吃亏一点。所以我那时候一直觉得说我找到一个很棒的元素，然后我希望可以把家里的就是很舒适的这个算技术嘛，或者是这样子的一个鞋子的东西来做结合这样子。然后所以我那时候觉得说这还蛮有机会可以创作出一个比较特别的东西，所以我那时候其实是还蛮执着的，就是那时候也是很想做啦，然后一直也想要让台湾就是可以从代工，然后开始转向品牌，因为其实鞋子在台湾一直都是做代工嘛，对啊，就比较少有自己的品牌。然后我觉得当你的品牌又有它的文化意义在里面的时候，我觉得是还蛮坚强的啦。因为对于刺绣工艺的喜爱，让佩嘉展开了这段融合传统绣花鞋工艺与在地生活美学的创业路。而他最核心的设计理念，就是想要透过创意的绣花鞋看见台湾，将刺绣与手工鞋设计结合，述说台湾在地故事，打造高质感且富有故事的创意时尚绣花手工鞋。因为其实就是了解到传统绣花鞋上面的图案啊，其实是跟当时候的那个年代的生活美感还蛮有关系的。譬如说，以前的人就是会欣赏花卉啊、鸟啊等等的，他们其实这些都是他们生活上，然后或者是他们平常就会看得到的东西。所以我就在想说，那我是不是可以也记录下，我现在生活周遭美好的事情，然后我也希望说从当中挑出台湾美丽的事情，然后推荐给别人。然后那时候在学习的过程中，也学到一个观念，就是越在地化的东西其实是越国际的。所以我那时候第一个系列，我就是想要从我现在生活的台南这个土地开始做设计。所以我第一个系列是以台南为设计理念做的。然后后来慢慢延伸的不同的设计，就是会从台南，然后延伸到台湾整个土地，我下去选取我觉得很棒的人事物，然后去推荐给别人知道。然后因为其实我们的产品也还蛮多外国人会喜欢的，所以透过可能我们在介绍鞋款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台湾有趣的事情跟他们分享，而且他们还可以带回去。然后我就觉得他就把台湾的故事传到全世界，这件事情我也觉得就是很喜欢。创业初期，为求现代设计的美感及改良传统绣花鞋，江佩嘉将设计图电绣于真皮的鞋面上，但鞋面图案设计复杂，刺绣面积大，皮革容易裂开。创新带来的冲突，使制作的过程更加费心耗时。因为我自己也有穿过蛮传统的绣花鞋，然后它有它的优点，但也有它的缺点。那因为我本身就很爱买鞋子，然后可能因为家里是做鞋子的，所以就对鞋子某方面来说也是蛮挑剔的，所以在舒适度啊或造型上面就还会就是蛮注重的。所以那时候在创作的时候，就是我会选择用真皮的来做，是因为真皮的材质比较透气低一点，然后第二点是它比较有弹性，然后甚至是你穿越久，它会有它自己的光泽，像这样子的质感是我自己还蛮喜欢的。然后，对啊，所以在刺绣运用在皮革上面，其实我们也是花了一些时间去挑战，因为
我们刺绣其实不是只有小面积的刺绣，我们都是做比较大面积的刺绣。那在大面积的刺绣之下，要保留那个皮革的一些韧性等等，就有一些挑战。对啊，那时候就也跟帮我们做鞋子的师傅做蛮多的讨论，然后后来我们有在可能刺绣的密度啊，甚至是温度上面都有一些调整。除此之外，拥有鞋二代成长背景，让佩嘉追求时尚的同时，还追求舒适度，特制出适合东方人的鞋型与楦头。因为我们台湾人的脚型都比较属于稍微宽一点跟厚一点的，但其实鞋子如果做比较宽或比较厚，看起来可能就是比较笨重。但是我们又希望说可以做出可以修饰这样脚型的鞋子，但是你穿了又可以觉得很舒适，然后又透过上面的绣花图案，让你觉得穿起来又美，然后又舒服。然后跟欧美的鞋楦就有点不太一样，因为欧美人的脚型就比较瘦长型，所以其实蛮多欧美鞋子它其实真的很美，就是线条什么都很美，可是就是有时候穿进去就比较不符合我们的脚型，所以就会有时候会看到很多女生后面脚跟都会贴很多 OK 棒啊这种的，对啊，看了也会觉得很难过。对，那我们就努力就是透过楦头的设计去让我们的鞋子可以修饰我们的脚，看起来会不要那么笨重，但是又可以有很舒服的感觉。这双鞋子其实是我们绣就是算很经典的鞋款，因为这一款是以台南的地图下去做设计，就是我将台南的圆环跟街区，然后透过色块的设计，然后透过绣线把它绣在鞋面上。然后特别是这双鞋的鞋底也都是台南的地图，然后连脚的内侧也都是台南的地图，所以整双鞋就是很适合穿着它在台南走来走去散步。然后我们在今年也是台南的地图，用红色的牛皮，然后搭上率性的木根，做了一个复刻的一个设计。那接下来这一款呢也很特别，它是以台南的鹅啊壳上面的图腾下去做设计，然后这个鞋型这边做镂空也是以就是鹅啊的曲线下去做的设计，然后颜色上面就是贝壳上面紫色深浅不一的紫色下去做配色的。然后接下来是台南是很可爱，在安平特产的剑狮。那因为以前剑狮在台南啊是守护安平那一地带的守护神，但其实现在我们就是过得生活很安逸，所以我将台南嘴巴剑狮上面的剑画成微笑的形状，然后因为它是守护安平的一个吉祥物嘛，所以我在鞋子的侧边也做了海浪的设计，然后可以看到这上面有很精致刺绣的图腾，然后做成乐福鞋的样子，然后它的鞋底也是台南的地图，所以你迷路了就可以把鞋底拿起来看。然后最后一双就是台南有还蛮多的那种砖墙，红砖墙，有人说其实红色可以代表台南。那我们把砖墙的意象透过刺绣一格一格的表现在鞋面上，然后搭配就是很活泼的颜色，让你穿新型的绣花鞋的时候也可以觉得很活泼可爱。这里的每一双鞋都有故事及设计理念，像是最新系列以家为创作主题，设计作品一盏灯，意含着家中永远有一盏温暖的灯等着游子归来。花砖象征着脱下一天的疲惫，让家中的花砖缤纷，为一整天的努力喝彩。这些都反映出设计者对于生活的体会。
我觉得这次我有去那个工厂那边，我又挑了蛮多，就是我觉得就是也还蛮夏天、蛮活泼的颜色，然后有羊皮啊，还有一些荔枝的牛皮，我觉得好像也可以走比较自然的感觉，像棕色调或是比较温暖的颜色。我觉得这个应该就是也还蛮适合我们台湾人女生，就是脚背的颜色还蛮显白的。然后其实像这种就是比较粉嫩的颜色，其实好像蛮适合的。我记得它好像是限量皮料，已经快要卖完了。好，想一下一些穿搭，然后有客人在问，想要上刺绣的课程。我是在百货参加秀举办的刺绣体验认识佩佳的。那时候就有聊有关于秀这个品牌的一些想法跟品牌理念，那就还蛮受就是绣花鞋是陪伴女生，就是在每个阶段就是有不同的祝福寓意，以及就是绣透过就是上面的图案来诉说一些台湾的美好的人事物，就觉得这样子的想法还蛮吸引我的，所以就是有跟他说我也想要加入这样子的品牌的。行销通路总是困扰着艺术创作者，佩佳也坦言，营销问题总是让他感到疲惫。直到3年前，有着台大财经系学术背景的李奕轩的加入，由他负责财务与经销，佩佳则埋首于产品设计开发，两人专业分工，让秀开始稳定成长。实体的部分，因为其实我们大部分都是寄售的通路，那我们就会先跟寄售的伙伴，就是会跟他们说每一双鞋子的故事，然后让他们在销售的时候也可以透过讲故事的方式，让消费者去了解说我们的鞋子的故事。那也会因为会到实体，其实他们也还蛮在意鞋子的舒适性，所以也会跟他们解说我们的鞋垫哪边是有加了，比如说气垫啊，或者是特别有做厚种贴足弓的设计，让他们可以更了解我们鞋子的构造，然后也让他们客人亲自体验。那网络上我们就是会会举办一些活动吧，就是可能跟他们互动，像是在脸书或者是粉丝专页。那我们也是有 LINE 的会员，然后也有就是现在年轻人比较常用的 IG， 然后 po 一些穿搭照，因为其实网络上的客人也会蛮想要知道，我们的鞋子要怎么搭配，它穿出去会更加分这样子。为了传递绣花鞋的文化价值及设计理念，秀用独特说故事的销售方式，像是网络平台设置粉丝专页，分享绣花鞋穿搭、粉丝回馈，或是绣花鞋制作过程、刺绣图案的故事，透过紧密的互动与消费者建立良好的关系。就是我们因为想要做这样子的事情，所以会蛮常透过文字或者是影片，或者是我们去快闪店的时候，我们所展现的就是不只有卖鞋子，可能比如说在文字上就会写一些故事，或是一些陪伴女孩的一些鼓励的话。那透过快闪的方式，就是会有一些比较不一样的装饰来呈现我们品牌的感觉。比如说就是像之前在松烟有一次展览，就是因为主题是跟那个动物保育类动物比较有关，然后我们被分配到的就是蝴蝶，所以就是我们可能呈现的方式就会使用比较多蝴蝶啊，然后跟作品上也有是蝴蝶为设计的比较多来呈现这样。对，然后当然做这些鞋子啊，在设计的时候我都很开心，然后我也想要把台湾的故事让更多人知道。可是在这个过程中，我觉得除了设计那一部分的满足感之外，我觉得在处理很多事情，然后跟营运公司，然后跟与人相处这部分也是让我印象很深刻。就譬如说跟鞋厂老板啊，或跟鞋厂的师傅啊相处，
然后就有很多事情嘛，然后可能你要学习怎么跟不同的人可以都很和睦相处，然后你也希望他们可以知道我们年轻人到底要干嘛，为什么我们要这么坚持。然后我觉得在好的沟通的状况之下，或者是好的关系之下，就是台湾人还是会很支持我们年轻人。然后这件事情是我一直觉得很感动，然后我会一直想要留在台南的一个原因，就是因为这边有太多对我有帮助的人。因为我有想过，我觉得在台南好累哦，就也很想要跑回台中，就觉得至少爸妈或是就是回去那边算了，不要做这个，做我本来的行业，可能好像比较轻松。对，但是看到每一个人认真生活的样子，然后还有他支持我想做的这件事情，然后还有客人的回馈，还有跟艺轩伙伴的，就是每一件小事情累积起来，我就会觉得这件事情它更有意义。除了我当初想要做的，就是把祝福传出去这件事情，把台湾故事让全世界人知道这件事情，我觉得还有更多啦，就是对内其实有更多。每双创新的绣花鞋都是源于江佩嘉对于台湾土地的爱与文化情感。创新的绣花鞋设计连续入选为台湾、东京、伦敦设计师周，不仅让台湾品牌踏上国际舞台，也让江佩嘉拓展了国际视野。我们真的还蛮幸运的，因为那时候就是学生创业，然后那时候还在学校里面，所以蛮多资源的。就是学校会带着我们一起去做这些活动，然后甚至是学校也会比较国际化，因为老师们可能会认识不同国家的人，然后就是蛮多机会就可以这样子一起去参展。然后我觉得政府也是蛮用心的在推动。可能文创这一块，所以我们就有蛮多机会可以跟着政府或学校一起去交流。然后你说冲击比较大，是我就到了国外去啊，就会发现这世界真的很大。然后有时候我们想的，有时候也比较小。然后在那边有趣的是，可以跟那边的设计师就是变成朋友。那在设计上面就有蛮多交流，然后也会听他们聊他们自己国家的文化，所以这一点还蛮刺激我的是，如果当下我要讲出什么台湾的文化，其实我发现我能说的不多，就如果跟他们比起来，我能说的没有那么多，所以我自己是有点羞愧，就是觉得说好像怎么台湾就只有这样，可是那可能是我认识的不够多，所以这一点也是还蛮继续支持我去做这件事情的，因为就是透过做这件事情，我必须去发掘台湾更多东西。所以我们跟一般做鞋子好像不太一样，我们没有分说夏季啊、冬季啊、换季啊，然后要出清啊，我们就是比较是真的是在挑选台湾有趣的事情来讲。所以其实每一双鞋对我们来说都是经典款，它没有分说，那今年夏天出完，明年就没有这种事情。品牌创立5年来，让一个原本单纯喜欢绣花鞋的年轻人，历经了各种挫折，难免失落、迷茫，但是却始终在实现自己的梦想路上勇往直前。因为还是有太多感人的地方了，跟回馈的，就是不管是你的合作伙伴，或者是客人，然后我就会觉得，好像真的有人知道我们在干嘛这样，可以认同的感觉。然后也真的有祝福到别人，然后我就会觉得这件事情很棒。就除了我自己在那边画得很开心之外，我好像可以祝福到别人的生命，这件事情我觉得就够了。就是还是想要让大家知道台湾啊，就是一直想做的就是把台湾的美好让更多人知道。然后其实我们应该说我们这个世代的人，就是发现台湾可能在全世界的地位就是很微妙，对。然后我又觉得好像要做什么，然后又对台湾这块土地其实就是很爱自己的家园啊，然后也想要把好东西就
就让更多人知道。每一双创新的绣花鞋都是设计师梦想的结晶，诉说着生活的故事，也承载传统文化的祝福。希望让穿上绣鞋的每个人都可以穿出生活、品味、文化的态度。